大家好，我是蔡太太，我是蔡大哥，他是蔡先生。怎么啦？我们现在在南投日月潭附近。对，今天要带各位来喝茶。走，我们之前就来过喝喝茶，在他一切都还不是那么的繁华的时候，我们就来了。帮我坐第三排一号桌。第三排一号桌，好。人家说都可以。好。喝喝茶。红茶味道。哦，有一点浓。浓哦，浓才好哦。这怕就是淡薄啊，又不是名利。来到这边三楼呢，他就先请你吃一颗日月潭红茶蛋。什么？今天好吃。今天我吃这个，两个吃一下。嗯。甘甘甜甜。哦，袂歹，真下。啊，你当时单飞？无啦，那好可怜。这是来去打团啦。这红茶很好喝。红茶。你那喝下去，那个后面有一种甘甘甜甜的味道。后面站着是你的儿子。他没有甘甘甜甜。起来甜甜的还不错。甜甜的哦，哎呦，他跟所长茶叶蛋比呢。看你是要得罪所长，还是要得罪这一间茶厂？好吃不？好吃。表哥在吃蛋。这里呢还可以做这个品名，然后还可以做这个红茶披萨。我们本来昨天要打电话来跟他说我们要订，然后他跟我说客满，他说满到不行。我说真的不行，来做吗？那个半小时而已。他说。不行，对，因为没有办法再塞下去任何一个地方了。然后你得看今天这么的客满，可能他们有看到一些顾客是我们所不知道的，叫做潜在顾客。他觉得好吃。那这次来感觉他们腹地更扩大，不要起三明一在了，不谈。这里就可以看到楼下在制茶的过程呢。你看到茶叶在这边有没有看到？哎，我还没挑战会。来了哦，接下来是婆婆妈妈的最爱，就是试吃试喝。要是来个茶梅配就更好，要是来个椅子跟一个躺椅，让你在那边休息是更好的。来，这是紫芽山茶的，那是我们在红茶评鉴得到冠军的品种。冠军哦，哎呦，冠军，喝一下。叫做紫芽呢，因为它的一心二叶长出来是紫红色的。紫芽有点像《甄嬛传》里面的人的名字。你看蔡妈妈很认真在喝，这个去菜市场从第一摊吃到最后一摊。来了婆婆妈妈的最爱 Part Two， 谢谢，谢阿姨，谢谢。哎，你太夸张了吧？没有，这是我先生买，是要送他同事的。太夸张了吧？对啊。我们不是只是给人家试吃试喝，好不好？这是什么？一亿元呢？猫国的啦。哎，这颜色很好看哎，金瓜子不金金龟子，很可爱哎。谢谢。接下来还有蒙牛卷，这里外面呢就有一区哦。现在跟上次来有差哦，差很多。上次来的时候连停车场都还在挖，还在炸山是不是？快来看，你买什么？买覆盆子优格，只要有积物的地方，不管天气如何，它都会吃冰。对，我点阿萨姆，还有一个是芒果乌龙跟红玉。哦。阿萨姆的话，之前有阿萨姆奶茶味道，但我想要吃看芒果乌龙。那你吃起来是什么？这是什么？覆盆子优格。哦呦，哦呦，大哥吃冰珠底耶！哎呀，你的脸，优格。吃。哎，芒果乌龙的后，嘴巴里面的后味后韵，是不是有点想讲尾韵的意思？是尾韵吗？后味后这种，先生，我帮你后味。这是覆盆子优格，好吃吗？大哥吃一口优格，优格，哎呦，哎呦，哎呦，先撒个娇是不是？害羞了。刚刚有一个人，他看到他说，哎，你比本人看起来还要瘦小，哎，真是看起来比较胖，哎。然后我就说，那我呢？他说你电视比较帅。对着我这样讲，哎，是吧？芒果乌龙的。芒果完全压过了乌龙，乌龙被压到最底的最底，你吃起来以为是芒果冰。可是你吃完之后嘴巴是有乌龙味。以前一早时间就来的时候，你是还没有看到这一区。以前它这只是一个比较 local 的地方，然后让你做披萨。现在是 international 吗？小肉圆，以前你小时候也是小肉圆一个。对。
我们为了要采茶的关系，每到了冬天的时候呢，它就会把它矮化，然后明年长出来的茶呢就又又又哦。但是如果你茶呢你都不给它修的话，它会长得很高很高。所以旁边你看到了两侧这个茶的树吗？那已经有果子嘞。茶树会开花哦，我怎么知道？茶树不开花，你当我是病猫？这是什么？那是老虎不发威吧？我们前往下一个地方的 Go。欢迎光临！哎呦，不错不错不错哦！哎呦，双床房呐、啊！今天大哥就跟森森睡一点。哎呦，妈妈自己睡一个。森森你好，他妈妈今天去到喝喝茶，被无数的民众认出来。心情觉得怎么样？假瘦，不是假瘦。如果你们在外面遇到蔡妈妈，你麻烦大声叫她，她都会爽很久。她到了那个车停车的地方，自己会在那边跳，换边来，换边来。这里教师会馆我们住过非常多次哦，因为几乎的身份的关系，它有分新馆跟旧馆哦。新馆真的很新，新馆我们上次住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大饭店的一个样子。对。哎呀，有吧台，哎呀，而且在里面很深处哎，够大，怎么这么大？我觉得这打地铺睡十个人都没问题，不错啊。你看，哇，这么的大间，很大。Good morning， 今天早上由我来掌镜，因为由蔡先生来照顾蔡大哥，现在要先下去吃早餐喽 ，Go。你两个第一名，对对对，哎，微笑嘻嘻，哎呦，好会吃，我都爱吃就是哈，都是什么？豆汁，难得今天还给我豆汁，你不爱吃豆汁，等起三餐给你吃豆汁配饭。老板，请我吃那边外带，加一点肉羹。我们的房间。对，什么时候最干净？一进来的时候最干净，跟要离开的时候。没错。对，放下好不？对，满了。而且你看，那外面就是这样。哎呀，你看那前面一流景。我们上次有看过日月潭露营那一集就知道，我们就是在那一个碧瓦克的地方，然后这样一路这样滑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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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滑那个 SUP。Go。现在停在这一个水色码头的大停车场，现在被卡卡打卡了。现在这种我们有电动的，然后小孩子可以坐的。哦，如果说你是像我们一样腿力很够，不想要再练了，你就可以骑电动了。来喽！非常的悠闲啊。只是前面载孩子有点可怕。这一条呢，我们之前说过，它被这个 CNN Go 评选为全世界十大自行车道其中之一，非常的厉害啊，跟法国的这个葡萄酒之路哦是齐名的。碧瓦克就上次住的。对，看不到，我没办法看。哇，这个湾湖水很满的时候非常漂亮。这里就是自行车道最漂亮的湾湖。我们那时候参加这个 CNN Go 的比赛，就是拿这一张的。旁边在后面是落雨松，然后我们昨天住教师会馆。耶耶！表弟因为最近通告很多，所以骑脚踏车又很舒服，他就有点想要睡觉。你看这个妈妈很坏，还给人家拍照。你不要以为他在睡觉，他在神思这个月要怎么样表演。他不想要每一场表演都一样，他认真在想说，我等一下要用什么样子的人设。后面的这里呢，就是水色坝。水色坝骑脚踏车是要用牵的啦。那水色坝我们之前讲过，因为日本那个时代盖了投射坝跟水色坝，然后为了就是要蓄水，那这里也成为一个婚纱的基地。
曾经他创下全台湾同一时间、同一地点最高、最多人点拍婚纱的地方。一拍变团体照。对，大家以为是公证结婚约好了。这个时候，这个要这样吐一下，这样吐一下。哎，对，这个是大哥自己要戴一墨镜，他从妈妈的头上拿下，好帅哦！这个明明就是一个明星呐、啊。永捷，前面永捷同心桥，呜呼！我这桥也是很漂亮哎，是不是因为我在后面不用骑的关系，觉得看什么都很美？一定啊，你又不用紧张。哎呦，难怪看起来特别的美丽。哇，好多人哦，前面。哇哟，这种时候第一次遇到这么多人。那、啊、你干嘛飘来飘去？我有在漂移啊。阿妈，阿妈，真的是很救你啊。大哥正在自己喝牛奶。象山游客中心。哇，这个蛋晒太久黑了吗？这里非常的漂亮。哇，你看这个美的嘞。哎呦，现在我们就是要去高空的观景台，看见拉鲁平台跟象山眺望平台。来喽，上。拉鲁岛 Super Junior 三个要走了，大哥、二哥、三哥走喽莫名其妙好吃，那你可以愿意分一个给我吗？一讲完就塞进去嘴巴里面。小心哦，现在大哥很睡着，睡着，爸爸还一直叫我要把他叫起来。对啊，不然要让他睡到撞到牙齿或脸。哪有办法、啊？你看这样子，亲来亲来，哎呦，睡成这样子，哦呦呦呦呦呦，哎呦。我们这次坐的是水色海绿能船。大庄你好。他应该在问啊、喔。嘿，嘿啊。安尼哦。嘿，比较平日无多。哦。平日他们的载客量没那么多，所以我们。这一群新爸新妈付一样的钱，但是我们是包船，小心哦、喔。来，就直接要先过去吃饭。对，我们去吃饭，谢谢。Super Junior 再次的合体，比五五六六合体还难。他妈妈因为是同事同，所以包船。这是恩典啦，恩典啦。他说假日的这个船率才恢复到一成而已，真的是非常的辛苦。你看这样，今天平日岸边全部都是船，就表示说在这个潭上面湖上面的旅客是非常少的，所以你看到这么多的船，也看到了这么多的心酸。其实今天礼拜二，所以我们现在走起来是非常的通畅，不然普通的时候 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来了，红牌双拼啊，台台是金牌双拼，这一间我们之前就来吃过，现在又来吃，加上刚刚进来老板娘说，哎，你身材那么笨哦，今年最贵的，马上台台就叫了58碗控肉饭，给街上的人一人一碗，940。好，金钻卤肉饭，我们来好几次都吃这一家，绝对不是因为老板请我们吃山猪肉，我们没有那么容易被打动。上次有认出你们，怎么这么好意思？谢谢。老板请我们太多吃的了。哎呦，不行啦，整桌菜。不会，不要啦，拍谁啦？对啦，我觉得东西家常菜，你啊，没有价格化啦。
没有什么冷糕。哎呀，拍什么？谢谢谢谢，你们太客气了，太客气太客气。感谢赞美主，奉主名祷告。阿门。这个老板超客气的，他招待我们这个，还有旁边的山猪肉。如果我们知道他招待我们这么多，我就点白饭。你说得出来这种话？哎，蛮看到人在好客哎。本来我是不敢吃山猪肉，但是我觉得他们的山猪肉实在是太好吃了。那你吃这个之前有先吃益生菌吗？啊，没啦，对。的确是蛮好吃的，它的虾卷啊、鸡卷啊，有的没有东西，这个是那种特色小吃，每一道都有它自己的一个味道。很好吃啊，上次来就觉得很好吃的。赞，金钻。我看它的那个汁出来，就真的很好吃。一般外面鱼丸旁边会糊糊啊。结果你鱼丸形容这么多，他说我们鱼丸是委外的，是从隔壁端的。真的是蛮好吃。你老公不会拍，把你拍的这本人比较好看，真的本人真的比较好看，是不是这样？香蕉话，凤城话，你没差，你没差，本人跟那个你没有美颜都一样，我就放在鼓里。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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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我要红玉半糖少冰，然后再一杯去冰，哦，强贵，一个辣两个不辣，这就是那种贵里面加蚵仔吗？就是像萝卜糕，只是我们没有用萝卜，用芋头。哦，做法跟萝卜糕比较像。那会粘牙齿吗？不会粘，这个是再来米。哦，再来米哦。都是人的商店街，逛起来就会很好逛。对，才好玩。你去到一个风景地区，结果一个人都没有，啊，算什么风景地区？现在我们又回到我们的绿能船上，我们要去玄风市码头。又来到了夕阳西下的玄光码头。嗯，哎，这平日人很少哎。对，都没人。整个船的那个船坞，你看都没人哎。对，好可怕哦！我真的是替船长感到哀伤哎。我们坐的这个绿能船哦，他说一台蛮便宜的，1800万，政府呢会补助，因为绿能环保嘛哈，补助600，哎，600是补很多哎。对。然后可以贷款80%。但是因为现在如果疫情加上陆客又没来，那我们就要展延。一定是展延，你怎么会有这么专业的名词？莫非你也是在宽限期内？然后我再展延拉到最长，好，5年是不是？这不用展延的就是阿婆了。翻过去哪里？买船，说不定买5艘都可以复现。你这样阿婆就出来揍你。哎，来整几条。我来试试看有没有跟以前一样，还是很好吃。真的。厉害就是很多味。哦，那你为我们分享为什么你被叮那么多蚊子在脸上？因为我的血很好吃。那个冷话。这个人已经在旁边想了很久。阿婆茶叶蛋，我是跟我高官情啦，坐咧甲吃，做唔免阁共高官一下啊。但是真正嘛袂歹吃啦。你第一条是石头吗？这次的旅程觉得好玩吗？哦，这非常的好耍，这快乐，这幸福啊，这侪年嘛呢，深度旅游，哎呦，这赞的哦，这次旅游我感觉就是像我们5年前跟你爸爸一起，很感觉是。行程整个就是很忙乱，因为带小孩，但是觉得很快乐啊，因为小孩没有记忆，但我们有记忆啊。这次旅游散掉好了。你觉得好玩吗？好玩，好玩哦。你觉得好玩吗？好了，这次的 Super Junior M 上山下海，对，完成，没错，对，带着3个小孩子来玩3台婴儿车，3个背巾，觉得实在是很累。但是就是很有乐趣，然后在当中你没有办法体验到，普通你可能2个人两袖清风就走了，很多东西你不会停留这么仔细在看，像我们现在都停留很仔细，因为他一下要给你大便啊，一下给你小便，一下又要喝奶，所以很多地方我们就会停留更多的时间细细品尝清静跟日月潭的这个风景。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按赞，还有我们的 IG follow 起来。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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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